观众朋友，今日个好模方向所看福喜来，阿明姑刘浩明。屏东市有一间终身公祠，伊係一個該特別的宗祠，因為伊唔單止係一個宗祠，同時伊嘛係有一個我哋中國的建築，還有我哋書法的一個藝術的殿堂。今日伊個邀請到係我哋文史工作者曾貴義先生來到我現場，伊同分享講，怎樣我去欣賞也俾終身公祠。我哋馬上訪問的先生，曾先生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来自屏东满洲的曾贵仪。貴義先生哈，今日佢分享來到我哋現場，因為其實談到終身公祠吼，其實我哋萬世都看過啦哈，因為每把愛去屏東市早期，我行幾條路嘅時候，如果看到嗰邊有啲公祠嚟嘅，但是貴東我哋今日一開始，因為今日出了一本書嘛，終身公祠嘅方法再現，咁當初我想要做一本書呢？很多东西是我以前没有接触过东西，但越看越有兴趣，就想说，这么漂亮的宗祠是先贤们留下来的心血，也是匠师们的工艺的表现。就想说，我身为曾家的子孙，应该有那个义务跟责任，把这些东西留下来，给后面参观的人更深入的了解终身公祠文化意涵的深厚。所以说，第一次花了3年的时间，出了一本凤华在线的那个书籍。然后在东吴祠班的时候，在第一册的那个书里面有很多没有记录到的东西，而且要值班，在那边值班的人才能拍到一些景观。再想要说，再把原来那本书加强，或花了7年的时间出了这一本修订本，就这样子。可是也算是一個幾特別的經驗啦，哈。等於如果你這個因為愛修這個位的族譜，哈，然後認識了我們曾超雄老師，哈，然後還有我們曾啟成老師，然後喺馬蹄嘅終身公祠作為3年的一個導覽員，然後慢慢能因為講其實因為終身公祠有幾多嘅東西係他個人外面按啷啷啊看冇看到嘅，對，太珍貴的東西。可是你都把按多時間去把它整理出來，睇經驗的時候作為一個。算是修正本。對，係。咁一般來講嘅話，嗬，終身公祠嘅歷史太有很遠咯，係咪同我哋廣東朋友講一下？廣東蕉嶺的曾氏客家人，是從石壁，福建的石壁遷移過來，那在那邊繁衍，人口增多了，一個地方住不下，就分園出去，變成南山、西山、廖皮、湍塘、黃坑、九嶺這個6大戶，然後終身公祠是由這6大戶遷台的子孫，經過150幾年，設了曾玉正跟曾啟昌2個常會，由常會累積的資產，又到全省募資，還有到原鄉去募資所蓋的，它是1927年起蓋，然後1930年的年初完工。但是那麼偉大的、那麼宏大一個宗祠，2年的時間，而且那個時代都是人工，沒有機器可以輔助，所以說我是在感覺說應該2年的時間不夠，是後來在終身公祠派下6大戶族譜裡面，有一個當時是在終身公祠做書記的曾松生老先生，他所寫的一段那個記錄，經過5年的時間才完成。係因為也位建築目前看起來同一般的宗祠真的冇共用，因為也位規格太大。而且它里面其實不像是說一般我們客家的宗祠，其實很樸素，
好，甚至是很朴素。然后最主要的就是可能会有灯洞啦，或者是我们的做那个所谓的对子之类的。可是，在中正公祠里面，它展现的是不管是它的木造的简雅的部分，甚至讲以给纹饰的部分是非常多元而精彩的。对，因为建造中正公祠的时候，总共有5个地理师，地理师里面有2个秀才，再加上建祠的总董事曾宝琛，他是竹田中队的副总理，他是一个秀才，所以说有5个地理师跟3个秀才，这个显示出当事者、主事者对于风水格局跟儒家文化非常的重视，所以才会有5个地理师跟3个秀才。而且5个地理师跟3个秀才都是曾家的子孙，都是这样子。真是冇简单。对啊，但是吼，我记得我的晚生，在一看到也是，因为伊个田下的万年溪河旁边嘛，有时去，因为前面都天公庙。对。好，过去过多年去拜天公庙，弄底后边有一个中正公祠，啊，但晚生时我老你去看，但是晚生时候，如我讲，如杂草丛生，都快颓圮了，可是后来其实有长啊呢。在锅厂很用哦。是这样子。我在屏东念书3年，常常经过自由路到堂堂去吃冰，但是不知道说那个地方有一个曾家的祠堂那么大。是到有一次偶然的机会，我到那个玉皇宫去拜拜，那走到3楼，向后面看，有一个用铁皮盖着的建筑物，虽然那个时候已经破破烂烂、有颓废了，但是它还是非常有气势。后来才打听到说，那是曾家的祠堂中正公祠，啊，那也因为我修族谱的关系，去收集曾家的一些资料。我族谱总共花我7年的时间做成，到了102年，我族谱家谱已经完工了。那这个中间中正公祠，它有经过那个，它之所以会修建，是因为云科大陈有乐教授跟曾慧雅医师，还有曾家的一些子孙跟社会人士，经过10几年的奔波，后来中央文建会拨了7200万，屏东县政府出了2700万征收，因为那是私人土地。征收土地跟建筑物定为古迹，那在2006年有一次恒春大地震，在地震之后去勘察，因为有部分地方损坏，那文建会那边就催说，那既然是这种情形的话，要赶快修理，所以经过了3年半的时间。在2013年7月22号完工，然后在8月5号举行完工落成典礼。那在10月份的时候，我带领了我们一些堂兄弟回到祖居地嘉陵去祭祖。11月9号举行曾氏世界总会的年会，总共那天在天公庙前面摆了160几桌，所以说大陆的世界各地的曾家子孙都回来到宗祠一看，每个人都那么宏大的那么漂亮的宗祠，就是一个整修的经过。
好彩有一站的伊的整修表的终身公祠对以前的样诶，翻表成更加伊的过奖的样诶。休息下我下个节目我哋咪嗰度过精彩故事。翻下过来，福起来耶！上一个节目来自我哋屏东民族的郑贵业先生，同我哋分享讲，伊当初做马写一本终身公祠风华再现。啊，所以像木叶先生，因为其实即下做我哋咧，多人已经做3年人了嘛，吼。咁后面都抢带两到我哋嘅观众朋友，如果想讲，今日带两到他可以去看终身公祠样嘅，一开始我哋冇看到马嘅同事，对那一批。其实我在终身公祠已经13年了。那一般来讲，游客来，如果他是团体来，我们会整个团体导览给他们，然后欢迎来到李乾朗教授心目中台湾最漂亮的祠堂——忠圣公祠，啊。忠圣公祠，我们首先看到这是门楼，门楼是中西合并，巴洛克风格的。然后我们先看到2只狮子，但是2只狮子有一种震慑的作用，有一个故事。对面就是门楼的对面，他以前有住人。因为2只狮子那边，他们被震慑到，他把用布袋去盖起来，用那个竹笼去把它盖起来。后来我们那个管理祠堂那个曾恩秀先生叫他拿掉。那忠圣公祠，它这个门楼有什么含义呢？第一个，我们看到是一只老鹰，老鹰所代表是高瞻远瞩，啊。老鹰飞得高，看得远。然后老鹰的脚下有个贝壳，贝壳是代表科举，用它的谐音，这2个我都会请游客，你先记住它的含义，然后我们往里面走，往回看，往外面看。第一个入园的是守身养志，守身养志就是教导我们要如何照顾自己的照顾好自己的身体，要有圆满圆融的志气。那守身养志上面有一个回头麒麟，回头麒麟是不忘本的意思。那增加子孙谆谆的训勉，增加祖先谆谆的训勉，增加子孙。你们在社会上就像老鹰一样，飞得高，看得远，高瞻远瞩，然后考取功名，再回到宗祠来祭拜祖先，像回头麒麟一样不忘本，这是门楼整个的含义。然后我们向里面看，所看到的整个是忠圣公祠的前殿，中间是民间，山川间。山川间是脊上加脊的西施脊，西施脊上面是双龙细珠，然后左右翅间是2只粉红色的那个鳌鱼。龙跟鳌鱼有什么分别？龙有角，鳌鱼没有角。那鳌鱼的那个它的鳍都还在啊，然后我们看到它有4个垂脊，4个垂脊下来，那到最后面的时候，叫排头，排头上面都有人物在。第一个是福星，第2个身背的橘色的一个东西，那是扫把，所以说那就扫去天灾。第3个他手持的芭蕉叶，芭蕉。台湾话招来，叫做招来百福。第4个就是麻姑，
然后我们往东横屋看，东横屋它是一个水形的马背，然后在底下正立面的地方有做了很多胶子陶的东西，然后在那个鸟榻有时候怎么讲，说是老祖先很有那个爱心，做一个鸟榻的地方给鸟稍微休息，其实是因为正立面如果没有一个装饰的话很单调，那里面就有好多的故事。最左边吕洞宾三醉岳阳楼，再过来米颠拜石，再过来是三仙姑祭摆九曲黄河阵，再过来是苏轼试宴，最后一个太白醉酒。过来在过水廊的地方，它有4聘，在算那个如果说照算方位的话，应该是左手边的上面是渭水聘贤，底下是骊山聘顺，那另外一边是三顾茅庐，在底下是一个商汤聘伊尹，然后底下在门的2边，它也有胶子陶，它里那个是一个牡丹花插在瓶子上，叫做富贵平安，平安富贵。它还有桃子，还有那个石榴，石榴是多子，桃子是多寿。然后它有个香炉，它是叫做香火薪传，延绵不绝。在这一边是一个莲花，莲花那个插在那个酒瓶上，叫做九品莲科。然后上面有莲蓬，莲蓬也是多子，然后有一个祈求吉庆的吉祥画在里面，还有那个葫芦冒烟呢，叫福禄双至，这就是正面。然后我们看到右横屋，它并没有胶子陶，这个中间有一个故事，就是说当初东胜公祠是由叶云片、叶云生他们兄弟标的整个那个土木工程的案子，然后发包给台南的匠师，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当初估价有误，所以说到那个时候没有完成办供。就变成一边有胶子陶，一边没有。对，没胶子陶。然后但是另外一个说法，就是因为台南的匠师，他们是做的比较细。这个中间我们可以两边去比较，对不对？是真的是这样子。我比较过好多次，真的是这样子。台南匠师那边比较细，所以慢工出细活。但因为东胜公祠它定有完工祭祖的时间到没有完工，那就以后就没有再做了。所以说过水廊东横屋，西过水廊西横屋是两组师傅拼场的作品啊。那我们在山川间，它上面它的堂号，它用中树堂。中树堂是出自于《论语·里仁篇》的。孔子曰：“生乎！吾道以贯之。”那孔子出去了以后，学生在问曾子，为什么是这样子问？曾子就讲：“夫子之道，忠恕而已矣。”所以那个地方叫中树堂。其实曾家的祠堂有好多，最多用的是鲁国堂、三井堂。如果要细算，大概有6、7个。这个就是我们这边看完了。我们往左边这个龙门进去，然后左脚踏过，进入了民间。我们抬头一望，看到的第一个就是一个彩牌，道少尼山。
道上灵山讲的是曾子的道统传自于孔子，孔子因为孔子的父母亲要生孔子之前到骊山去求子，那得了后来生了孔子，所以说孔子的名叫孔骊，因为他是第二个儿子，就叫仲尼。那在彩排两边有2根柱子，楹联上面写的“世事照渊源，先王克俭克勤，可作万人家法”。氏是夏禹王的姓氏，褒姒的姒，所以说中圣公祠有奉祀夏禹王的神位，因为曾家的血脉是由夏禹王传下来的。那左边就是孔门传道统，圣祖曰宗曰述，堪为千古人心。讲的是忠恕2个字，忠恕2个字是曾子那个孔子的中心思想。然后一般我带游客的话，会往这边看完之后，上面大木构架，大木构架中圣公祠的大木构架是用3通5瓜叠4斗。先生，讲到木构架的部分啊，其实有几多故事好讲啊。好，但是我停一下，相信观众朋友谈到一篇已经同阿明姑样啊，谈緊外說說，因為其實真是好多先生一開始都幫英文以後，我看到佢一隻關於 tip 嘅題目，係就看到伊喺面堂，然後做順件，做有順件然後講嘅關於詳細，但是而家開始講木造結構嘅，但是有部分我相信觀眾朋友對阿明姑同樣哦，一定要細考察休息一下，然後下一段節目為嗰度嗰精彩內容，我哋馬上過來。翻過來福喜來嘅，上一節目來真係屏東萬族嘅整個葉先生同我哋分享講中聖公祠地堡嘅一啲情形。我就想問一下先生，因為頭先已經講到也為一種佈局啊什麼之類的哈，咁而家係咪頭先已經有講到一個木造結構係咪？對，中聖公祠面積很大的地方，它的木雕很多，在前廳跟後廳。我們都可以看到很宏偉的木造結構，那是3通5瓜疊4斗，那是葉金萬大師他的作品。那中聖公祠來講的木造結構，可以說是葉金萬老師他一生中最後的一個作品。葉金萬先生算是我哋台灣木工嘅一個大師啦，哈，不是等於講留下來一個算是傳世的一個佳作在這裡。對，其實葉金萬老師他在台灣目前還有2個地方，第一個是新竹北埔的姜氏家廟，跟中聖公祠是一樣的。你像那個詩作有單詩作、雙詩奏、麒麟奏，花筒。有3個，一個是蘭花吊筒，然後是一個蓮花吊筒。那在正廳的2邊，上面是8卦，3個吊筒，都是雕刻的非常非常的精細。然後我們看木構架上面，雖然是3通5瓜疊4斗，但是它上面還有素載，還有包頭，它都還有那個通水都雕刻相當的精細，然後雕刻上面因為要做保護，它必須有一個彩繪。彩繪在前廳來講是陳玉峰大師的作品，在後殿是蘇賓挺大師，他以雷金畫的製作方式去表現出來。中聖公祠最美的地方在哪個地方？它的書法，因為他講如講到中聖公祠，如果講有一啲竹葉體，但是其實嗰種喺中聖公祠地堡嘅發現到講，唔單止竹葉體哦，有幾多木腔嘅書法字體。對，沒有錯。中聖公祠裡面，它有一種總共有
篆隶行楷、小篆变体蝌蚪文、田篆，最精彩的部分在它的竹叶字，啊，它有经文，有受经体，然后竹叶字在台湾来说是，还有台南的开元寺跟武圣殿都有，但是他们的竹叶字跟中正公祠的不一样，依照那个书法家他们在评估的话，竹叶字在中正公祠这个程度是大专的程度，像台南是小学的程度。那我常常要来参观的朋友，如果说能够读出这个竹叶字的字是什么字，我送一本书。13年还没有送出去过，所以说它是非常，它是用竹子，它用枝去串，在竹叶展开来，但是非常每一个字都是一幅画，非常有艺术价值，啊，那到最后我们说字还牵涉到。中正公祠里面有4个地方，但是我导览的时候，到最后的结论一定要讲的，第一个是天经地义的匾额，然后是正殿的最外面靠近天井的地方2根柱子，那是曾国藩在台湾唯一的所撰的对联，然后在右手边这边是追远仪规，它是出自于《论语》。学府篇，曾子曰：“慎终追远，明德而归后。”要我们慎重办理父母亲的后事，缅怀我们的祖先先人，那是一个感恩的心。然后竹叶字里面，一个是出自于《大学篇》，齐家治国平天下，教我们如何修身养性，为人处事。我只是作为修养的心，然后还有一对就是魔中交信习师传，出自于吾日三省吾身。与朋友交而不为人谋事而不忠乎？与人谋事而不忠乎？与朋友交而不信乎？传不习乎？我们在做什么事情，一定要经过反省。到底我们这个脚步踏出去有没有错？错就要改，但并不是说一天只有3次反省，我们要时时警惕我们自己。我只是作为反省的心，那这个天经地义是一个孝顺的心，追远仪规是一个感恩的心。那大学篇又教我们要如何修身养性，吾日三省吾身，叫我们反省的心。如果说我们以这个教导我们的下一代，他能够做到这个的话，这个小孩子长大了以后，他一定是会成功的。好，那所以说，我每一次都会讲到这个东西。可是看到鸦片的吧，你会发现到讲，其实我们不能够用一般，譬如讲啊，今天去看一个会讲的庙哈，譬如说哪里的庙哈，它可能雕狼画栋啦，啊这个什么什么故事啦。可是杭东人的总生公司里边，就像头东人的意思来讲诶，也因为有归国位的文学性，好，同时它也有秉持着儒家精神，所以说它已经不是一个简单的所谓的艺术品了。一个不算是艺廊，它几乎可以算是算是融合了客家文化的建筑，甚至把我们儒家精神的一个文化整个融合在里面的一个场域。对，中正公祠可以说是儒家文化的一个瑰宝。它是结合了客家三合院跟西洋巴洛克式建筑整个风格中西合并。所以有人在问，这个是中式的建筑，为什么会有西洋的元素在？我就说，这个是中正公祠最特殊、最特别的地方。它当时能够
建筑师能够把这些元素融合进来，表示他对建筑方面来讲，他并不保守，并不墨守在于中式的方式，它融合了西洋的方式出来。1926年开始做的话，佢当然嗰時嘅日本時代，其實它逆流行都係同仿巴洛克式建築啊。嗰種唔看眼門面用嗰時係最流行嘅形式，好一隻石嘅一隻老鷹，佢入去以後兩片兩條，上面咪有嗰度有啲嗰種嗰西洋人嘅一啲形式嘅係啊。就是过水廊的中间那一段上面还有2个凉亭，对，2个凉亭。左边是一个戴那个西洋帽的一个高帽子的，我们说。右手边是一个祖父带着孙子，这个有2个老师讲，因为一个陈嘉庆老师讲，他是说，因为当时西洋人跟日本人欺负我们台湾人，欺负得很厉害，所以。叫他们这边的滑蛋，风吹日晒雨淋。那另外一个赖福林老师，赖福林老师是整个东石在修建的时候，他从头跟到尾的，完工报告也是他写的。他说那叫3阳开泰。不，其实也不是说是1是真正的3阳开泰是在后殿的，在那个受梁的地方，你要手举起来往外看，才能看到真的是3阳开泰，3只羊。对，手举起来困难呀，遮阳光，遮光线，遮光线，它才能看到那个上面的那个彩绘。哦，安尼哦，那叫真正的3阳开泰。嗰數上面咧，嗰種戴國帽嘅人同啲啲富人家看到啲聲音咧，其實唔算3陽開泰。它只是一種那個裝飾的作用。係因為係當時嗰流行嘅、嗰時行嘅一種形式啦。嗰時突然都講到，將頭先係有講到講嘅，我哋唔單止講入嚟嘅時節，係嗰時節1920年嘅知識台最時行嘅一種巴洛克式建築嘛，而家上面嘅涼亭嘛係，但是伊地位雖然講係總式嘅建築物，要集合到我哋客家文化嘅一種三合印，同時伊地位嘛唔係講我哋傳統我看到嗰種乜紫氣東來啦，乜麒麟背書啦，嗰種看好嚟佢福氣嘅。對，一般我們宗祠大部分路下嚟啦，好多希望當然希望講我哋嘅子孫可以各有福氣啊，各有讀書，但是伊地位。每一啲事情講起啲細故事，甚至係我哋東對地位，我哋對聯地位講起如係我哋儒家文化地位，用乜嘅用孔子嘅話，用曾子嘅話地位去講唔得咧。嗰個其實一部分嘅文學嘅那個文學的素養這件事情，其實冇簡單咧。其實中正公祠裡面，我剛剛講過的最美的地方就是它的書法體，它是。儒家整個學說，孔子跟曾子的對話的中間最精華的部分。冇錯，係因為我對於講，我因為講其實以下嘅真正講嘅地方啊，不只是它的建築物，對，好，唔單止講以下嘅博嘅規講，其實講嘅地方係把這些文化給實體化了。對，沒有錯。所以說進去參觀的人，都會感覺到。哇，真的，它的那個文化方面的含義非常非常的深。對。睇節目嘅最尾啦，先生有乜嘅建議講，我哋觀眾朋友可以去到我哋中正公祠去看嘅話，哈，有乜嘅季節最好？有什麼季節是最好的嗎？中正公祠它參觀的時間並沒有分季節，一年到頭都有。然後。禮拜1休館，禮拜2到禮拜天早上9點到12點，下午1點半到5點，你隨時去，我們都有志工在，都跟你跟大家解說，啊，那而且還有一個比較特別的，就是說兩邊東西橫屋，它有廂房，它廂房的作用是給，因為曾家的子孫大部分在六堆，哦，當時的交通並不方便。你在屏東念書，沒地方住，可以暫住那個地方；但你在屏東辦事，當天回不去，你可以暫借那個地方。所以是那個是，而且它在夏天的話，它可以到涼亭去，那就非常涼。
而且凉亭有一个很特殊的，因为它是圆的，里面你去讲话，我常常跟参观的朋友讲，你不要骂他哦，骂他他会骂你哦，因为它有回音的作用。冇錯啊！觀眾朋友看完今日節目，我發現到講，其實屏東市的總生公司真是貴適合唔下一班來到我哋屏東市嘅時候，一天要處理的時間來聊聊。基本感謝我哋貴業現場來到香港分享安精彩的故事。謝謝主持人，謝謝大家，歡迎大家到中盛公司來參訪，一定讓你流連忘返。謝謝。休息一下，我都停下來欣賞來強化運動哦。各位福喜來嘅觀眾朋友，記得到我哋嘅面書、網站，同時到 YouTube 把我哋嘅影片分享出去哦。